特别感谢我们桃园市我们第一高中第一高中我们吴景堂董事长跟我们一直董事长感谢，也祝福我们两校所有的全体师生能够身体健康，我们校务相融，我们招生能够圆满顺利。再次感谢我们桃园市市民高中第一高中，感谢。同时欢迎我们苗栗西湖五龙科我们委员以及我们识别组我们曹天公蔡董事长以及总监事会向各位们西湖五龙科张湖我们今天说我们全村来咱朋友会了，咱同事大家你们聊。要朋友嘛推测要加入麻烦2879推测要加入麻烦
三盟里进牛团，三盟里进牛团，请主理委员、所有委员各自进行裁决，虽然是bản地传版，所有委员进行裁决，虽然进行传版。欢迎啊！新生黑龙红牛集团，咱红牛，咱欢迎各位，咱委员做一些小改进。欢迎你放假有领奖，有领奖当然做这个当活动，欢迎各位欢迎。祝咱新生黑龙红牛奖优惠领奖，咱们一起来改进。大家平安，欢迎大家新生黑龙红牛奖。
哪里话和平集中市场有2票，本校长给我们的会长感谢校长会所有的我们的会长和家长会的成员祝福我们学生能够身体健康，大家平安。好了，大家是那么中央这条环境注意，咱马路会干，加上请多委员，咱继续来电，来响应马路会员。